良民的。哎呀，好，我的队长啊！快
在他的后山找对我，路你走过的吗？你不记得了？啊，那你呢？我惹的祸，我挡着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你俩快走！但是国人无一好，准备着乔装改扮入泽朝，但愿得让你能够龙公龙，此去杀贼将仇报，管教他天王恢恢，无处逃。やめろ！金を捕まえるか！郭大叔不会使鬼子的手雷，也就没能当成烈士。我姥姥也是后来才知道，鬼子的手雷拔了环儿，还得磕一下以后才会炸。不过幸亏郭大叔没有当成烈士，才会有了后来更加精彩的故事。そのあれか教えてくれたら命が欲しいってけど彼に伝えて。只要你说出太君的宝贝藏在哪儿，就不是烧死你。小子，你告诉他，他不是想知道宝贝在哪儿藏着。没门儿！なんだと？
太君，把他交给我，不行，治不服他。小子，你不是咳嗽了吗？不是伤风了吗？老子给你好好考考啊，发汗。老子不在乎，老子是太上老君大陆里边的孙大圣。お前も僕が国軍に入るなんてなんでこうでだ。はい。那是太君的宝贝，嘿，那是观世音菩萨，是我们中国的宝贝，你们都是贼，全都是贼。太君，一会儿他就不在水营了。另外，据我估计，那个宝贝还没有储存。那么大那么沉的东西是没法过河的，要运进山，必须走那座老石桥，而那桥一直又被咱是守着。我看，不把桥给炸了，断了八路的后路，然后咱就可以慢慢走了。我们儿童团的地道昨天刚挖到这儿。咋样？舒服吧？哎呀，舒服啊，好舒服啊！烧，再烧！
插开腿！对了。这儿跑！海军，拉住绳子，我拉你上来哦！
个进去，你给开路，你进去么？大叔，你去鬼子卡车那儿。枪怎么使啊？我怎么打不着呢？用这儿，对准这儿，然后再对准鬼子，扣这儿。你终于出事儿了！不是说保卫层藏在哪儿？还有跟着在这儿，还有我俩在这儿。你少你还学会日本话了你啊？哈哈，八嘎！你还敢骂我？我就会教你骂！下沉，把火烧的我往八嘎！我来导游，我来，我在那边火腿子。你这还顾不得过耶！马路に伝えてな。普通と戦いかける。村の人全員殺すぞ！太君。
太君，快扔点黄梅面啊！焼け最よ焼け小孩，那里有水，有水的地方都有八路了。不过你过来，我告诉你，我知道哪里有西瓜。西瓜，在哪里？太君，太君，太君，水没找到，可是我给你找到了这个。そうですね。
我生儿大雷一句。私の父さんの父さん、すなわち私のじいさん、昔日本軍について中国を侵略したことがあります。その時に悪いことをたくさんしました。この間彼が亡くなる瀬戸際に私の代わりに中国に行きなさい、亡くなられた方々の霊魂に謝罪をし、全ての中国人に謝罪しなさいと強く言われました。经历的故事。后来我姥姥把这个故事讲给了我妈妈，再后来呢，我妈妈又把这个故事讲给了我，现在我又把这个故事讲给了你们大家。希望继续关注我们的节目《过去的故事》，讲一讲过去的故事，有时候也是很开心的，对吗？对了，还有那个时代的歌曲。老少爷们儿，姑娘媳妇儿，村头来了群小鬼子儿啊，大墙上挑着面小旗子儿，旗子下留着朵儿小胡子儿，抢咱的东西还杀咱的人，行吗？啊呸！老少爷们儿，姑娘媳妇儿啊，吵起那家伙站起了队儿，跟上咱八路就错了腿儿，地雷崩射他还见腿儿，死到下被那鬼子的魂儿，谁敢欺负咱中国人？大刀切着他的小脖子儿，啊嘿！老少爷们儿，啊嘿！老少爷们儿，啊嘿！そうですね。老少爷们儿，姑娘媳妇儿，村头来了群小鬼子儿，大墙上挑着面小旗子儿，鼻子下留着朵小胡子，抢咱的东西还杀咱的人儿，行吗？啊呸！
他姑娘媳妇儿吵起了家伙，咱。